这个萤幕支架的型号是 T56C024，官方的标示可支援17到32寸的萤幕。废话不多说，那就来开始组装吧。整体组装完成的时间大约为20分钟。这是原本的桌面样貌，接下来开始动工拆解原本的萤幕架。底座夹固定到桌面后，拿出这2根气压棒，再来开始安装悬臂架到支架上。调整气压棒的高度，再拴紧螺丝。第1根气压棒确定锁上后，再插入第2根气压棒。装上悬臂后，把螺丝拴紧锁紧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在萤幕背后装上飞洒板。萤幕挂上去之后，萤幕会整个往下降的话，要握住，以免快速下降时敲击到桌面。确定没问题后，锁上螺丝来固定。第1个萤幕终于架设完成了，可以自由移动和旋转，调整到你想要的角度。第2个萤幕也终于架设完成了，试试看悬臂有没有办法撑住萤幕，让它不会往下降。一直调整到悬臂可以支撑住萤幕，不会往下降就可以了。最后确定萤幕不会前倾或是下降之后，最后就大功告成了。然后就可以开始整线了。悬臂和底座背面都有长线的地方。日后要重新整线或换线，可能会稍微麻烦一点。桌面终于没有挡路的原厂萤幕脚架了，萤幕底下终于伸出很多的空间可以来做使用。轻松地调整萤幕高度和左右角度，以及前后的位置。自由度很高的360度旋转，对于要看又臭又长的程式码也方便阅读。但是我个人还是习惯倾向于直视来观看。使用萤幕支架后，萤幕位置的自由度大幅提升，可以调到自己想要的任何角度。总之，用过萤幕支架后，原本的萤幕脚架反而是累赘，用过后真的回不去了。不管你用的是哪台萤幕，我真的推荐可以试试看萤幕支架，在桌面有限的空间解放出更多的空间。这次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。